你们准备好了吗？三、二、一，祖孙协力答题，用爱拉近距离，最好玩的接球默契大考验，最特别的益智脑力大比拼，加油！一场祖孙间的通力协作，一次隔辈间的亲密相处，温馨三代情，传承好家风，越战越勇全新改版，因爱不凡，每周三19:30，重启挑战。全新的越战越勇，我就是颜值爆表、拥有最强大脑的球宝。让我看看是谁家的一老一小如此大胆，敢来挑战我球宝的世界。你们准备好了吗？祖孙协力答题，用爱拉近距离。亲爱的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全新升级改版的大型益智代际挑战类节目《越战越勇》。这里有全新的舞台，这里有全新的规则，但是不变的是欢乐与精彩。在正式请上我们挑战家庭登台挑战之前，首先为大家带来一个精彩的代际开场秀，掌声有请。亲爱的观众朋友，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越战越勇，本节目由广药牌灵芝孢子油特别呈现。广药牌灵芝孢子油源自世界500强广药集团，浓缩灵芝孢子粉精华，提高免疫力。尊老和爱幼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而家是我们中国人情感的归宿。那在我们全新的越战越勇的舞台上，我们将为大家呈现这样以家庭为单位、以代际为关系的祖孙搭档登台挑战。所有登台挑战的家庭呢，来到我们的现场呢，将会经历3关的考核，每一关我们的考题都将升级，能够站到最后将会获得我们越战越勇提供的精美奖品。另外，在我们的舞台对面也设置了观战区，首先让我们欢迎今天的情感观察员月亮姐姐。我觉得这一次改版之后的越战越勇就是一个大家可以尽情玩的一个智慧游乐园，因为它不仅要考验大家的智慧默契程度，还有要接球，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既动手又动脑又全身都要动起来的一个全家总动员的好看的节目，所以我非常期待。
没错，接下来闲言少叙，让我们首先请上今天第一组祖孙组合闪亮登场。你们好，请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苏玉涵，大家也可以叫我小芒果，因为我特别喜欢吃芒果，我今年六岁了。那身边的是谁呀？这是我的爷爷。今天呢，小芒果听说要来这录制节目，特别开心，亲手制作的美食，而且做好了，都打好包了，来送给杨。你今年才六岁多，会自己制作美食了？还挺香的。嗯，这是什么嘞？曲奇。哦，做的饼干。对，那是要送给谁的礼物？送给月亮姐姐的，对吗？谢谢宝贝，谢谢小芒果，谢谢。所以我就想问，你说是你做的，我还有点不相信。你可以给叔叔介绍一下制作的一个流程吗？先把材料搅拌成糊糊，然后放到裱花袋里面，然后这么挤，挤在烤盘上，然后烤，烤完了就 OK 了。爸爸为什么也那么懂做曲奇呢？爸爸是做什么工作的？我之前是做沙画表演。哦。完了，自己呢也有一家婚庆公司，之前做主持人，做策划师。哦。那么有了小芒果之后呢，重心就转在了育儿上面。带着他从小去制作美食，所以现在呢，主做亲子美食。大家好，我是小芒果的妈妈，我是一名婚礼策划师。哦呦，那看得出来应该是工作上的搭档啊。对对。哎，但是我要问了，因为小朋友特别那么小就开始接触这个瓶瓶罐罐啊，接触这个炉灶啊，点火呀，会不会有点危险呀？我是被虾枪沾过手，还被油崩过，但是我觉得特别好玩。啊，这还好玩。我可以跟爸爸边做边吃，我还可以偷吃。小馋猫。看来主要是为了偷吃。你是几岁开始学习做饭的？两岁半。两岁半就开始学做饭了？其实那天是机缘巧合，因为从小呢，我们家对小芒果的教育是从来不设限。两岁半左右的一天，在厨房扒着灶台看，就是他好奇锅里是什么。我一想，这个好奇心很好啊，于是我就直接把他抱到了灶台上，因为他个矮嘛，够不着，所以他那会儿在灶台上盘着腿儿，假模假式的跟那儿炒菜。我觉得那就别假的了，咱直接真来吧。于是就真的，火力开到最小，往里让他自己倒油。印象特别深，第一道美食是做的素炒菜花，他就真的自己炒了一个，最后吃的特别香，我全程用手机记录下来了，所以我觉得是一个特别好的一种陪伴方式。出道即巅峰。素炒菜花和咱们第一道菜都不一样。你会做吗？咱们第一道菜不都是西红柿炒鸡蛋吗？谁说的？我第一道菜是煮方便面。芒果叔叔问问你，你现在会做多少道菜？500多道菜。五百多道啊？五百多道菜怎么可能？你最拿手的都有什么？番茄捣蛋鬼。番茄炒什么？番茄捣蛋鬼其实就是番茄和鸡蛋和米饭。哦，给它起个名儿。哦，我以为是你小名呢。哦，番茄捣蛋鬼。谁给他这样起的名字？他自己起的，人启发他起的。因为我们做饭的时候会把很多美食呢想的一些很好玩的名字，因为他也比较喜欢想各种各样好玩的一些名词，啊，比如说番茄捣蛋鬼，其实就是蛋炒西红柿。啊，都说这个老人家是最心疼孩子的了，而且最不敢让自己家的孩子去冒险，所以小孙女去两岁多就开始学做饭。当你知道这样的消息时，你会不会比较担心啊？一开始确实有些担心，因为我过去也做过厨师工作。这祖传的必定厨房这些工作呢，有守着火守着刀，确实有危险。但是呢，现在的父母呢把这个小孙女呢安排特别好，现在不让她使这个明火，都使这个电磁炉，刀呢也不用真刀，都用那个塑料刀，所以安全这一块呢是我是不担心了。所以我支持我的小孙女做美食，将来呢对他也是有一技之长，生活上好。
那说到这儿我们就放心了。但是今天呢，我要提醒一下芒果，今天你来到这个全新的越战越勇啊，我们不是一个美食节目，不会靠你给我们带来的美食有多美味让你得第一名。你需要和爷爷一起共同努力来答题，考验你们的默契。有没有信心呢？有，我特别喜欢球宝，因为胖嘟嘟的像个大番茄。但是球宝，我现在很生气。为什么生气？说你像番茄，你生什么气啊？说我是番茄，我不生气。你们拿着曲奇吃了半天没给我，我很生气。我可以给你，但我这看老半天没看见你嘴在哪儿。我可以没嘴，但你不给我就不行。我们这球宝没别的毛病，就是小心眼儿，而且呢，他这个人呢特别没有爱心。你看你今天那么可爱，如果我是球宝的话，我一定让你通过。但是我觉得他未必。我是大 boss， 不会轻易让任何人通过的。行啊，那就试试呗。那我们就试试，看看今天能不能打败球宝，好不好？好，加油！来，好，好。接下来有请祖孙俩做准备，进入我们今天的第一关，技高一筹。本轮挑战需要祖孙二人在规定时间内共同答题，并派出一人接球，答错或未能接到球均扣除一格能量值。在第一关和第二关的比赛过程当中，你们将有15格的能量做储备，希望你们加油，好吗？那接下来球宝，你准备好了吗？我准备好了，我一定会让球到底的。放心大胆的来吧。好，请出题。接下来你们有20秒的观察时间，请仔细观察，计时开始。哪个笑脸不同？1、2、3、4、5、6，有哪一个不一样啊？那个是挖的，那个是笑的。请问哪块屏幕上有不同的图像？5。确定吗？确定。那5上面有什么呀？不一样的。别的是笑脸，一个是这么弯着的。那谁去接球了？爷爷去哈。好，爷爷去。那究竟5号赛道是不是正确赛道？爷爷能不能接到答案球呢？来，3、2、1。哎呦，差一点，差一点点呀、啊！答对了，没接着。哎呀，太可惜了。确实有一张哭脸隐藏在整屏幕的笑脸当中。球宝，你还真是哈，这么可爱的孩子，就是由于没让你吃那个曲奇。球宝说到做到。所以由于爷爷刚才没有接到答案球，很遗憾要扣出一个能量值。来，继续出题。哪个最多对吧？不会是要问有多少个吧？仔细看瓶子里面的小球球。请问哪一个罐子里的小球数量在10到20个？1、2、3。哪一个玻璃罐里的小球是在10到20之间？第3个吧，应该是第3个。10到20个之间嘛，要是10多个就是2吧。那个才4个，对，那边不是。一肯最多的。对，最多的。2号才到这儿。那个也有点多是吧？先几？4。4不对，3吧。3。听谁的？啊？4啊。好，听孙女的。4就不对了。站到4号赛道。3。爷爷才3，他是才4。2。应该是第3个。1，看结果。
好嘞。爷爷什么感觉？差一点就答错了吧？还是听小伙伙的。小芒果太棒了！你看我们小孙女，特别坚定自己的答案，就是四。厉害厉害，是吧？嗯，恭喜你们啊！既保住了答案的这个能量值，同时又接到了球，所以你看球宝的位置没有变化。好，继续答题。好，来，球宝。别着急，我有更难的题，请听题。这是一道音乐题，请听音乐。请听问题。请问下个音是什么颜色？蓝色。嗯，确定吗？绿色的。你选什么？黄的，对吗？蓝的吧。先是红色两下，然后再是这个两下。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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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谁的？小孙女的吧。这回谁来接球？还是爷爷？还是爷爷？爷爷接的好，我接的都掉。那我过去了啊。好，这次听小孙女有错吗？来，三，绿的吧。我记得是左手的第一个。二，一，看结果。真棒！好嘞，厉害。真棒！再一再二，爷爷，咱们可不能再三了。我要是您，下一次我都不争。所以你们再次保住了能量值，祝贺你们！来，球宝继续出题。这是什么呀？只有一个不同，鸡蛋。它下面都一样，下面都一样。哇哇，这么乱。上面一个苹果，这上面是空的，这上面有个鸡蛋，这上面有个什么都不知道娃娃。第三层也一样，一样的东西。请问刚才曲奇饼为什么不给我？这是问题吗？能不能职业一点？开个玩笑。请问刚才哪个冰箱里有苹果？苹果好像两个都有，但爷爷刚才有留意吗？有，二号里有一个吗？二号。还让爷爷去？还是爷爷去是吗？好，球宝你给我等着。我们看一下答案，球从哪里从天而降。三二一。爷爷厉不厉害？脑子没有那么厉害，但是腿厉害，跑得快。你们答案是错误的，因为正确答案是一，所以答案我要扣掉一个能量值。但是由于爷爷很灵活，他接到了答案球，所以保住了一个能量格，只扣一格。来，继续加油。来，球宝，请出题吧。接下来我会出更难的题。这怎么都是字儿啊？我有的看不懂啊。哦哦，他这啊，哦，我知道了。类型的字哪个不一样？没有，都是部首。哎，你认识哪个字？举什么勾击杀区距闪避口。要看规律哦，宝贝，先看规律。时间到。请问哪块屏幕上的汉字结构全部和国相同？国相同就是封口的。对啊，一是吧？一。国字。一。爷爷很坚定的回答哈。对。那这一次谁来接那个小球？就你要不要试一试？芒果，你试一试。一会儿自己一个人，我再接。那还是爷爷接，他爷爷接球怎么这么准？
那究竟能不能答对球宝给出的问题呢？来，我们一起来看答案球从哪里掉落。三二一，哎呀，好遗憾呢。爷爷，你的发挥很不稳定啊。都已经掉了，你就不要再刺激人家了，好不好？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说一号答案呢是和这个国家的国字结构相近呢？这回你看懂了吗？好。好，那很遗憾，答案答对了，但是爷爷手有点滑，所以要扣掉一个能量格。好的，紧张刺激但算是热身的第一关暂时告一段落。初始十五个能量格，你们保住了十二格，祝贺你们。十二个格了。哎，老爷，你发现没？他们的优点都是这个，一个手脚胳膊好，一个聪明。对。他们配合的还挺默契。哎呦，这个球宝，你什么表情？你很不开心是吗？这个成绩有点出乎我的预料。你的预料是？落地。要落地干啥呢？你还够坏的你。你先歇着吧，好不好？来来来来来。叔叔还是想问啊，因为小朋友做饭其实还蛮危险的，你要告诉我，你是会经常要烫到自己吗？对，有倒是有，但是没那么多。那你当时不害怕吗？不害怕，我还觉得好玩呢。这是有点吹牛了吧？谁说的？我要做饭的时候崩到我一下自己，我都会很害怕的。每次炝锅的时候，你知道叔叔怎么炝锅吗？你懂炝锅对吧？啊。油和那个葱花放到里面的时候，我就怕锅里有水，我都是这样把那个葱花扔进去的。咋这么胆小啊？你不仅鄙视球宝，你还鄙视我。我每年都会给爸爸做生日蛋糕。每年都会给爸爸做生日蛋糕。嗯，我们家里的每一个人只要过生日，我都会做一个生日蛋糕。哇，是这样，就是我和小芒果有一个约定，就是每年他会给我做一个生日蛋糕，我带他实现一个亲子梦想。其实小芒果别看还没有上小学，但是他家里奖杯已经非常多了。其实这些都跟从小去制作美食有密不可分的关系。还有比如说，不应该只局限于在家里做饭，我希望带他去户外大自然当中去享受美食。其实就是小芒果刷到一个视频，边防战士嘴唇很干，小芒果的一句话，他说，哇，叔叔们嘴唇都干了，我想给他送水果。我这句话我就记下来了。于是呢，去年年底我就发起了这么一个活动，我带着他号召更多的孩子们去为边防战士们送水果，非常有意义。就是用行动告诉孩子们，我们现在之所以有这么好的生活，就是因为有这些默默无闻的叔叔们在为我们去流血流汗，甚至付出生命。我觉得是非常有价值和意义的。这个爸爸真的是应该给他点赞。就是我觉得一个家庭的引导对于一个孩子的成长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刚才我一直就在感叹，这小芒果可真了不起，会做饭，会答题，还有这个孩子从小懂得爱，懂得关心别人，懂得给别人做蛋糕。这个家庭的教育真的特别温暖，不光是我们这个小家温暖，我们还要用自己身体力行的这种本事温暖别人。太棒。没错，他把所有最美味的蛋糕都送给了家人，你特别棒，特别有爱心，向你学习。所以，叔叔今年要跟你预约一个，我过生日的时候，能不能给我做一个蛋糕？可以。都给你娶齐了，就这个就凑合了。我可以把娶妻还你，你给我换个蛋糕回来，可以吗？一言为定，好不好？那我得想想。看出来了，你已经动心了，然后叔叔帮你拿到最终的大奖。你不会的时候，我偷偷的提醒你，好吗？咱们共同打败球宝好吗？球宝怎么又是这个表情？因为我没想到杨帆被一个蛋糕收买了。球宝，你想要什么礼物？我想要曲奇。行，一会儿拍完了给你啊。好，一言为定，但是我的题难度不会降低的。还不想降低标准，还非要管人家要曲奇，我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求。你还管人家要蛋糕了呢。行了行了，我不跟你争了，我们挑战要继续了。
接下来我们就一起进入到第二关，各个击破。本轮挑战，祖孙二人分别站在玻璃幕墙两侧独立答题，仅一侧随机掉球，答错或未能接到球均扣除一格能量值，能量值归零则球保触底，挑战失败。我们的祖孙组合已经做好了准备，接下来球保放马过来，请出题。接下来你们有20秒的观察时间，请仔细观察，计时开始。是找不同吗？观察。哇，那有个小松鼠，那块有只鹦鹉，仔细观察，仔细观察每一幅图片。请问在这张图片中哪里隐藏了一只小动物？好，一目了然，来，3、2、1，请转身。祖孙俩都站在了同一赛道，接下来我们看一看答案正不正确呢？来，3、2、1。接到球，但是你们都答对了，所以要扣掉一个能量格。怪不得小芒果不接球呢。为什么？因为他接不住。因为小芒果这是第一次接球，之前没练过，好不好？第二次你再试一试。球宝继续出题。在天空中翱翔曾经是人类数千年来的美好愿望，请问在几个飞行器中哪一个发明的时间最早？哪一个发明？热气球吧。氢气球、直升飞机、热气球。我觉得是热气球。3、2、1，请转身。祖孙俩站到了5号赛道，答案正不正确？我们来看答案球，3、2、1。哎呀，差一点！这一关损失有点大呀，又差一点。我们人类最早的飞行器是热气球，后来才演变成这样螺旋桨，包括固定翼的飞机。都答错了，而且还没接住，要扣掉3个能量值啊！3个格。哎呀，好，有一点点遗憾啊。是，九宝又让你得意了，继续出题吧。请听题，下列哪张图片在笔画不能回头的情况下不能一笔画出？不能一笔画出。理解这道题的意思吗？要一笔画下来，就是不能重复描之前画过的轨迹。好，来，5、4、3、2、1，时间到，请转身。好，我们看一下，祖孙俩站在了不同的赛道，正确答案是什么呢？来，3、2、1。哎呦，宝贝儿，差一点哦。正确答案是2啊。爷爷刚才走一那儿去了，他觉得那一啊一定是一笔画下来的，他没有听清楚是一笔画不下来的。是，你看这个一号，一笔可以画下来吧？然后3号五角星我们都画过，一笔画下来。然后4号也是可以一笔，5号也是可以一笔画下来的。5号画不下来啊？5号下面那个收口分成2个阶段画，先画3角，最后再回来。只有2号，你是不可以不回头把它画下来的。对，所以2号是错误的，要扣掉3个能量值哦。来，下一题。
2020年东京奥运会上，中国代表团的第一枚金牌是在哪个项目上获得的？这个是什么图啊？这个是打羽毛球，那这个呢？这个是打乒乓球，这个游泳。那这两个是什么项目？这个是跑步啊？田径、打羽毛球、女子气步枪。哦，东京乒乓球吧。啊，不射击，射击，射击，杨倩那个。三、二、一。哦，这一回合当中，爷爷向小孙女露出了一个大拇指的手势，说明爷爷很有信心。我们来看结果，三、二、一。首先祝贺爷孙俩回答正确。爷爷对这道题看样是胸有成竹，对吗？因为我观看这个奥运了，也注意着奖牌。2020年咱们中国获得射击冠军的这一位运动员叫杨倩，回答正确。而且难得的是啊，在东京奥运会上杨倩获得冠军的时候，她还是大三的学生。对，但是遗憾的是小芒果没有接到那个球，对吗？所以只扣一个能量值。来吧，球宝，继续出题。请听题，下列哪种乐器需要通过人声哼唱才能发出悦耳的声音？哼唱是什么意思？就是这几种乐器哪个是有四种，就是一吹它就能够演奏了，还有一种呢就是得人的声音跟说话似的演奏它才能出。哈苏迪五，红色的那个。最后五秒钟，五、四、三、二、一，请转身看结果。小芒果蒙了一个。我们来看正确答案，三、二、一。啊！哦，这也太棒了，这太棒了。还有三格的能量值被你们守护住了，而且刚刚这道题也是我们第二轮的最后一道题。二号是陶笛，三号是口琴，四号是唢呐，五号是笙，他们都是需要用嘴巴去吹才会发出声音。一号叫卡祖笛，之前做节目的时候选手带过来，反正挺有意思的，他不需要吹，就是你含在嘴里面唱歌，它就能够发出金属般的乐器般的声音。所以虽然宝贝没有答对啊，但是也是在我们现场呢学到了知识啊。这一关你表现也不错哟，嗯，而且有两次差一点就接到那个答案球了。而且我明显发现第二关当中啊，这个爷孙俩他们就分割开之后不能够共同商量，还是影响到了最后答案的准确度。所以生活当中说明什么？你也不能够离开爷爷，爷爷离不开你，只有你们俩在一起的时候才是最厉害的，才是最棒的黄金搭档。我觉得这个家庭最大特点就是给予孩子充分的信任，他做他想做的事情，全家人呢是鼎力支持。而且我们看到通过这么多年，咱们说学做饭也好，而且通过做饭参与各种各样的节目也好，小朋友首先很阳光，然后他有一技之长，他很自信在舞台上，所以他就表现得会比其他的孩子要，我觉得成熟很多。其实我刚才特别想说一句话，就是给予孩子最大限度的允许，懂得放手，孩子才会越来越优秀。接下来我们就抓紧时间进入到第三关的比拼，球宝追逐战。本轮挑战祖孙二人将进行快问快答追逐战，答题过程中被球宝追上则挑战失败，未被追上则挑战成功。有请我们二位选手各就各位。好，球宝请出题。成语坐井观天的故事里，坐在井里的是哪个动物？青蛙。正确。会。学校组织赛跑，你在冲过终点时刚好超过了第二名，你获得了第几名？第一名。第一名。错误。超过了第二名。不。在老鹰抓小鸡的游戏里，分别有老鹰、小鸡和哪个角色？
母鸡。正确。25+18=？43。正确。经典卡通形象小黄人最爱吃的水果是什么？你说，这我不知道。知道，我没看过。宝莲灯的故事里，沉香的舅舅是哪位神仙？过。老师在教育我们要做好笔记的时候，经常会说到好记性不如什么？烂笔头。正确。这个爷爷熟。21×7=？21×7。这个爷爷帮忙回答吧。七十四，35。错误。21×7。21×7，你七十七。你七的七啊，7/147啊。哎呦我这。过吧。21。错误。21×7。不会可以过。过都快过。过。别走啊。有人非常饥饿。冰箱里有鸡罐头、鱼罐头、苹果罐头，他会先打开哪一个？他会先打开冰箱。苹果罐头。错误。过吧。就要追上了。完了。哎呀，到这儿了都。完了，有点没过去。有点遗憾呢。但是我发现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家里边的厨艺可以让爷爷来培养，但是家里的数学啊可不能让爷爷教啊。爷爷紧张的都没法。好玩吗？好玩。爷爷这一三轮比拼下来什么感受？和小孙女来参加这结婚这节目呢很难得，很开心，争取下次还有机会再来。看了这三轮，月亮姐姐什么感受？人小鬼大，就这个小芒果真的是特别棒，古灵精怪的一个小姑娘，而且很多答题靠她。但是爷爷今天功不可没，那接球接的就靠爷爷接球了。整个这个家庭的氛围如此轻松，然后有非常非常开明的爷爷，还有更加懂得教育的父母，我觉得小芒果在这样的一个家庭，她是最最幸福的孩子。小芒果真的他反应很快，就是从小我们可能陪伴的方式不一样，所以他就是很机敏，在家里面生活也是这样的，就我们有时候会健忘，他就会随时在旁边提醒我们啊，这个事情没有做没有做啊，对对对，我们都是在随时被他关心和爱护着，所以可能是我们这种是一种爱的互相的给予，所以我们非常的幸福。我在最后说一句好吗？家中有童宝，生活快乐，真好。谢谢，尤其谢谢小芒果今天在我们的节目现场给我们带来的礼物。二位今天表现非常的优秀，获得了我们越战越勇送给你们的二等奖。我们来看一下球宝会给你们选择什么样的礼物。奖品来喽。错。兔。喜欢做饭呢，给你们家送醋。谢谢，因为我特别喜欢酸酸的甜甜的东西，谢谢给我醋。在这里要感谢球宝给我们送上的礼物。今天我们登场的选手将会获得紫林醋业提供的正宗山西老陈醋酱酿六度礼盒，紫林好醋厚爱家人。谢谢，继续加油。亲爱的观众朋友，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越战越勇，本节目由广药牌灵芝孢子油特别呈现。广药牌灵芝孢子油源自世界500强广药集团，浓缩灵芝孢子粉精华，提高免疫力。亲爱的朋友们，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全新改版升级的越战越勇，接下来我们现场又迎来了哪一对祖孙组合前来挑战呢？来，掌声有请。好，请二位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叫罗月星，我的小名叫萝卜，我今年12岁了。我是萝卜的爷爷，67岁。坐在我们这个区域的就是他们家的这个亲友团。哦，这是爸爸。这个是妹妹，我妹妹。亲妹妹吗？亲妹妹。哦，啊，你好。那这位是你的姐姐？不是，我的妈妈。好巧。哦，那这位是奶奶。我的奶奶。
你们家里人都好年轻啊。月亮姐姐你好会夸人啊。我觉得他们家真的有这个年轻的基因啊。其实爷爷一登台我也觉得不像67岁啊，很年轻啊，很帅，而且看出来爷爷和小萝卜每人都拿着扇子上来哈，这是有什么设计吗？一会儿他有个舞蹈，我配合他做一个啊。那这样我把舞台交给您，请您来做主持好不好，给我们介绍一下。好，下面我向大家隆重介绍罗月星，一个热爱舞蹈和音乐的小姑娘，她将为大家表演舞蹈《刀剑如梦》。表现非常精彩，特别是爷爷跟最后合那个动作哈，对，讨巧，我看出来了，爷爷和你平时配合呢非常的默契，对，应该经常在一起，对吗？对，我从小就是跟着爷爷奶奶长大，然后我们家也是住上下楼，所以就是每天都能见到，然后也一起吃晚饭。然后因为爸爸妈妈工作特别特别忙，尤其是我爸爸，就是每周一都要出门在外，然后周五再飞回来，所以然后我就给我爸爸起了个外号叫周末爸爸。周末爸爸。对，那个爸爸知道自己变成周末爸爸了是什么感受呢？其实还是很惭愧的啊，因为在萝卜3岁之前我一直是一个全职奶爸，但是后来因为工作对他的陪伴的话呢确实变得越来越少了，这个我确实还是非常内疚的。但是因为有爷爷奶奶替我承担了这一部分的责任，尤其是爷爷，因为原来一直是做人事相关的工作，所以爷爷的这种沟通表达非常好。这个萝卜呢跟爷爷这么长的时间，其实从爷爷身上学到了很多我觉得很有价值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萝卜现在是一个活泼开朗很善良的孩子，爷爷是功不可没的。爸爸虽然是周末爸爸，但是幸好爷爷不是周末爷爷啊，奶奶不是周末奶奶，妈妈也不是周末妈妈，全天候爷爷。所以我大胆猜一下，就是在家里面爸爸妈妈应该不是那种管教式的管理，对吗？我对萝卜的管教还是非常严格的，因为这个其实源自于我从小的家教吧。因为我的父母的话呢是都是从南开大学毕业的啊，在他们的高级知识分子，对，应该算是比较难得的一个知识的氛围当中我长大的。我跟我的爱人呢从小学初中高中一直到大学都是同学，我们两个都是北大毕业的啊，我是北大计算机。我们两个好巧，都是北京广播学院毕业。凡尔赛。对，所以在这么一个背景和环境下呢，我个人对萝卜的其实管教应该说是很严格的。但是我父亲呢，因为刚才也介绍过了，他其实是跟人的沟通啊，各方面是非常的好的。我其实很想从我父亲身上学到这种方式用在萝卜和他的妹妹身上，但是性格这个东西它不是说可以随着人的意志随意改变的，所以的话呢我觉得爷爷跟他的一些沟通的话呢会弥补我身上的这种缺陷。而且的话呢就是萝卜现在有很多的小心思悄悄话，他可能不愿意对我和妈妈说的他都愿意跟爷爷去倾诉，我觉得这也是一个特别好的弥补。我听懂了，就是由于爸爸平时工作太忙了，经常只能做周末爸爸，所以对女儿呢就疏于了管理，所以把这个教育孩子的任务就交给爷爷了，所以孩子才有优秀的今天，对不对？可以这么理解。而且我觉得从我来说的话，爷爷的应该算是有一个相对成功的案例，所以我觉得复制一下的话，这个萝卜应该也不会很差。又凡尔赛了，又凡尔赛了。咱也不知道是凡尔赛还是真的就这么优秀，但是我觉得在咱们这个舞台上是很好的检验的机会。我要调整一下我提的难度，调到杨凡连看都看不懂。你要真调的我看不懂我就服你了，就按照这个标准来好吗？我试试吧。那接下来进入到我们今天的第一轮闯关，技高一筹，来吧，球宝，代表我们越战越勇的最高水平出题。接下来，请仔细观察，计时开始。
第一个不同都看不出来。第一个不同，耶耶。请问，刚才哪张桌子上没有杯子？一号。对，一号。哼，看我说一号吧，快去。行，我来接球。爷爷加油！选对了赛道，但不一定能够抓对我们的答案球。接下来考验爷爷了哈，来，三、二、一。爷爷当年也是运动健将啊，没错，特别喜欢运动。这一接我一看这动作，以前打过橄榄球啊。这要跑了这是。不要提打球的事儿。啊，对不起对不起。我们这个节目啊有个禁忌，这个球前面啊不要加什么打，加什么踢、拍这样的动词，都会惹到我们这个智能机器人的不开心。那球加什么动词他会开心呢？扔扔，听着就疼。呀，我们再想想吧，好不好？来，球宝继续出题。请仔细观察，计时开始。我记前三张，你记后二张。六三七三，六三七三九二，六三七三九二，六三七三九二，一二五一三七。六三七三九二，六三七三九二，六三七三九二，十一。请问，哪块屏幕上两个台球上的数字可以整除？六三，六三，六三耶，六三九就可以除。五，对，快去。确定吗？六三是五。六三。六三七三九二十二五十一七，我就是测试一下，就他了。好，三、二、一。就是他了。我说啥了？你爷爷肯定是练过，接的还那么稳。你要是能这么厉害就行了，爷爷有肌肉。这是南开大学的文物全才呀、啊！什么意思？你没有信心了？我才不会没有信心呢！我是这个场上的 boss， 没有人能通过我的关。哦、你看，说说还急眼了，别生气，来，好好出题，好吧？没题了，没电了。我的音乐呢？不是你出题怎么那么啰嗦？还得配上音乐是吗？接下来。请仔细观察，计时开始。哦呦，日出江花红红火，春山下绿如蓝，飞流直下三千尺，疑是银河落九天。这三件事大问题。不找规律，你别读过，你找规律。人间四月芳菲尽，三四桃花盛。请问。哪块屏幕上的古诗不是描写风景的？这是日出江花红胜火，飞流直下三千尺。然后呢？什么嘛，这么多怎么可能都背下来？哦，天生我材必有用是哪个？第三吧？第四。四四。啊，三。哎，你来接一个吗？我不接，我不接。太紧张，我害怕我接不住。让爷爷来是吗？嗯，让爷爷来。三、二、一。哇！哦，没问题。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散尽还复来。只有这两句诗是和自然景观没有关系啊。来吧，球！哎呀，你怎么还哭了，球宝？怎么能哭呢？我没有哭，我就是眼睛里进沙子了。这屋里边也没风啊。哎，刚才是小芒果，现在是小萝卜，蔬菜水果都来挑战我。接下来，你们有20秒的观察时间，请仔细观察，计时开始。
哇，雪融融。看不同。哎呀，那个气球。对，对对对对对，三。没有二二。三三。二二。三。这个好难啊。三。二二二零二二三。请问哪块屏幕上是雪融融和它正确的镜像图？哦哦，就是这边，如果往这边看，那这边是哪个？镜像的意思就是反过来的，啊、镜子里看到的。镜子看到的。我忘了。对，它两个方向，哎呀，还真这个有点忘。你选四吧，爷爷。实在不行，你再冲过去。那我得站到三。那我来接吧。啊，这个你们想好答案了吗？没有，没有，就是蒙一个。你打算就是利用自己腿快去接一个球，然后题目就是蒙。因为这个确实没注意到，确实完全没有注意到。对对对对对，把这个忽略了，这镜像。好嘞，终于考倒南开大学的了。站到三，我来吧。你来吧，我还太害怕了。那究竟几号赛道正确？三、二、一。第一个他都能解住，秋宝，你还玩什么呀？这是对手，我碰见踢场子的了。不过这个秋宝这道题出的还蛮有难度的，完全对称的是我们的一号答案。其实说到雪融融啊，这大家都非常熟悉，是今年冬残奥会的吉祥物。其实有几个冷知识。这个雪融融上面，首先它的造型里有咱们中国的两大古迹，而且都在北京。它那个上面那个应该是一个那个帽子上那个东西，一个是天坛，一个是长城。其实它上面那个纹路，对吧？长城的造型。对对。刚才这道题呢，回答错误，但是爷爷靠自己这个腿快、手快，抢回一分。所以十五格的能量值要扣掉一格，啊！我们第一关还有最后一道题，来，加油加油加油！秋宝，这是一道音乐题，请听音乐。好快呀！请听问题。请问下个音是什么颜色？我觉得是蓝的。我觉得是这个，要么这个要么这个。二或者五啊。嗯。好，来。五。啊。四。三。还是我。那我还站中间抢一个球。啊，行行，球去中间吧。你这属于偷懒吧。爷爷，你拿我健身来了。就拿你健身了，怎么着？行，我相信我自己吧。究竟五号赛道正不正确？三二一。四号啊！错了，接到球了，但是赛道选错，所以还要扣掉一个能量格啊。所以第一关五道题，原始的是十五个能量，现在我们还有十三个，祝贺你们！好，这太厉害了！今天我遭遇到了强敌。这样的成绩怎么讲呢？由于家庭的这个学历，我们呢也没有特别大的意外，但是唯一的意外就是在接球的环节当中，怎么讲，文体不分家。刚才奶奶在旁边就说了啊，当年她读大学的时候，她就是篮球队和排球队的队长，还是学生会的干部。爷爷，
走自己的路，让别人无路可走。谢谢月亮。啊，我听出来了，爷爷之所以有今天这么优秀的表现，是和奶奶当年的鞭策离不开的。我估计爷爷这个当年的球类运动这么表现的好，就是因为奶奶在旁边看，加油加油，你很棒。爷爷在学校绝对是用现在的话说叫校草，学习杠杠的，体育杠杠的，而且爷爷是什么呢，文艺唱歌还棒棒的，老帅了。确实让别人无路可走。但是这仅限于第一轮比拼下来之后，我们的印象非常的完美啊。第二轮不要掉以轻心，球宝要开始发力了啊！现在还有13个能量格，我希望能够多多保留一些，这样你们就有充足的时间进入到第三关来争取最终的大奖。有没有信心？有。和爷爷互相鼓励，加加油！来，看一下。好，接下来进入我们的第二关，各个击破。秋宝，接下来请你出题。请听题，下列哪种文物出土于三星堆遗址？五、四、三、二、一，时间到，来，请转身。好，那究竟是一号还是二号呢？三，应该是一号吧。二，一。家里这遗传不服不行啊，真厉害。秋宝，我就送你俩字儿吧，没整。我要有腿的话这会儿早跑了。那个宝贝，其实后面这几个图案你都认识哪几个？一个都不认识。哦，其实最有代表性的就是刚才爷爷选对了啊，一号的三星堆这个面具，我们断定它的年限是距今3000多年前，而且它的这个造型也非常的神秘。第二个是，这个孩子爸爸认识吗？应该是越王勾践的那把剑。对，没错，就是简称越王勾践剑。春秋时期的文物哈。三号呢？四羊方尊是吧？没错，啊，这是商代晚期的文物，啊。四号知道是什么吗？是一个水晶杯，但是我忘了具体是在什么地方出土的了。所以它之所以珍贵，是因为它出土于战国的晚期。五号应该大家比较熟悉了，马踏飞燕。马踏飞燕，应该是东汉时期的文物哈。好，这个由于爷爷答对了，孙女虽然没有答对，但是接住了，所以只损失一个能量格，对吗？好，来秋宝扣一分吧，请继续出题。来，有请祖孙俩各就各位。常见的花卉都有固定的开花花期，下列哪种花开花的时间在晚上？哇，这个还有点难度。这个是什么花？哦，其实这还真的挺难的哈。不养花的朋友可能看起来。三、二、一，我就站这儿吧。来，请转身。从爷爷的神态和孙女的神态，我大致都判断出来，应该都没把握，但是觉得中间的赛道比较好抓球。对。答案正不正确呢？来，我们一起看结果。
三、二、一。哇！哎呀！太厉害了！小宝为什么又哭了？我不甘心，他们不是来答题的，他们是来抓球的。你们知道选对的这个花是什么花吗？这是蒙的吗？我就是觉得站这儿吧好接球。妹妹知道，刚才妹妹说了，我不信。 我觉得是对的。妹妹说，九岁的妹妹能知道正确答案吗？妹妹是啥？昙花。昙花啊？为什么是昙花？老师说的。昙花会怎么样？晚上开。然后有个词儿叫昙花一现。对。哎呀宝贝真厉害啊。好，昙花一现形容我们这个花开的时间很短。来，接下来请听下一题。这是一道音频题，请听音频。请问，刚才音频中是哪种动物的叫声？这个可以用排除法哈。来，五秒钟的时间。一和四。五、四、三、二、一，请转身。爷爷，反正说呀，咱不知道正确与否，但我只能说，祖孙俩非常的默契，不约而同选择了一。你知道一是什么动物吗，宝贝儿？在丹顶鹤。啊，丹顶鹤，答案正不正确呢？来，爷爷，三、二、一。啊！没想到吧？这熊猫的叫声。啊、熊猫的叫声啊？熊猫。是我们的国宝，我们再熟悉不过了。但是好像这真的是一个冷知识啊，好像之前我们一直没有关注熊猫的叫声是什么样。刚才爷孙俩都选错答案了，而且没有接到球，对不起，扣掉三分。不出点难题还真难不住你们。球宝发力了啊，加油，请继续出题。春晚经典小品《打工奇遇》中“群英荟萃”指的是哪种蔬菜开会？群英荟萃，萝卜开会吧。我就选一个跟我名字一样的吧。对，就是一号，一号，对。请转身。祖孙俩都站在了第一赛道，来，三、二、一。哇哦，哇哦！这个小品我相信爷爷应该是看过，对吧？非常熟悉啊。这是当年这个赵丽蓉老师的代表作啊。小朋友应该那一年他还没有出生，所以你怎么知道是萝卜？就是有萝卜，然后正好我也叫萝卜，然后我就觉得我跟他很有缘分，然后我就选了他。群英荟萃就是萝卜开会。群英荟萃这个餐桌上应该配什么酒？孩子爸爸知道吗？配什么酒？配什么酒？一百八一杯。二一，琼浆玉液酒。不是。一百八一杯。不是。回答错误扣十个能量。可让我们逮着了是吗？宫廷玉液酒。宫廷玉液酒，对对对。来吧，那咱们继续挑战啊。请转身，还是由球宝现场出题。请问。下列哪种运动被称为速度最快的球类运动？
速度最快的球类。它指的是球速最快，还是就是打起来最快？球速最快，球速最快。羽毛球和乒乓球谁快啊？这两个？乒乓球好像比羽毛球快。对，应该是乒乓球。五，四，三，二，一，请转身。这也太默契了，太默契了。当然是在三道羽毛球。我们来看正确答案。耶！这个为什么说是羽毛球的速度最快呢？因为当年咱们中国的羽毛球运动员傅海峰曾经在2005年创造了一个吉尼斯的世界纪录，他打羽毛球的这个速度，在一个小时之内测算出来，这个羽毛球在空中飞行了332公里。哇！什么概念？就这一小时，这羽毛球从北京到葫芦岛了。所以其他的球类运动虽然也很激烈，但是速度还是不能够和羽毛球同日而语的。好。紧张激烈的第二轮比拼过后，我们来看一下祖孙俩目前的能量值的情况。扣掉了6个能量值，目前你们还保留9格，祝贺你们！我有点没想到哈，我说刚才宝贝和爷爷在一起的时候互相商量，这个答题啊接球准确率很高，但是我发现就是各自为战的时候，首先很默契。而且基本到目前为止，没怎么漏掉过球，对吗？漏，好像就漏了一个，漏掉一个球，对吧？其他基本都是百发百中啊，真的很厉害。萝卜啊和爷爷他们的心态都特别的好，他们都特别的开朗。而且刚才说的年轻啊，我觉得是由内而外的这种年轻，最更多的年轻是发自于内心的。就像这个我的父母爷爷奶奶，他们在2018、19年分别去了南极和北极，而且他们也在萝卜很小的时候就单独带萝卜出国去过很多地方玩，他们希望走遍世界看遍世界这种心态我觉得是非常好的，而且能感染到我们身边的人，会让我们的心态很阳光，我觉得这样。在我的心目中，就爷爷奶奶是我的楷模，就不管是他们对于自己的这个生活也好，他们之间的感情也好，以及刚才提到的是教育，以及他们两个人之间的相处方式，反正我是觉得一直都是我学习的榜样。其实我个人的体会也是，在这样有爱的家庭成长起来的孩子是非常非常幸福和自信的。对对对，我们是很享受一家人在一起的时光，不管是4个人还是6个人，我们每天的晚饭我觉得非常有仪式感，就我们只要有时间就一定要一家人坐在一起，大家都说一说今天你发生什么啦，今天有什么不开心的事情呀，就氛围非常好。所以我不管什么原因，只要我的时间允许，我就一定要去回家吃晚饭。他们家庭传递的这种暖和这种爱意啊，就一直在我们周围在流动。我觉得他们最重要的就是注重家人每个人的平等，然后注重每个人可以表达自己，注重每个人交流的能力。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小萝卜真的跟爷爷如此默契，为什么？因为他们天天在一起吃晚饭。所以我觉得这是给我们每个家庭一个特别好的建议，真的特别好。再次感谢孩子爸爸妈妈的分享。那接下来呢，其实我们也很期待啊，今天这样的一组高颜值高智商祖孙组合在我们越战越勇的现场会不会创造一个奇迹。我觉得可能能通关。我有信心。我不知道球宝你有没有信心。我在思考我的战略。你好好思考一下，因为留给你的时间也不多了。接下来对于台上的二位来讲，仅剩下最后一关。最后一关呢，当然会有一些压迫感。有信心啊？有。加油加油。好，接下来让我们抓紧时间进入到今天的第三轮球宝追逐战。祖孙俩请准备属于你们的第三关挑战，球宝追逐战，挑战开始。猫会用身体的哪个部位来测量自己能否进入老鼠洞？胡子。正确。
哪种常见的调味品经过熏蒸以后可以给空气进行消毒？过这不学校组织赛跑，你在冲过终点时刚好超过了第三名，你获得了第几名？第三名。正确。名言少年强则国强出自梁启超的哪部作品？过。大家都笑你打一城市名。大家都笑你打一城市名。过。两对父子去买帽子，只买到三顶，而且每个人都买到了，为什么？祖孙三人。正确。兄弟五六个围着圆柱坐，大家一分手衣服都扯破，打一食物。蒜。正确。一头牛向北走两米，再向西走两米，再向南走两米，问牛的尾巴朝哪？朝下，朝地面。正确。真棒。象驾飞机停树梢，专吃蚊虫本领高，它若是在低空飞。蜻蜓。正确。都不听完了，学会抢答了。什么东西天气越热它爬得越高？蚊子。错误。温度计。正确。对不起。Wow、我国传统工艺三绝是北京的景泰蓝、福州的脱胎漆器和江西景德镇的哪种工艺品？景德镇那个瓷器。正确。一辆出租车没有违反任何交规却被警察拦了下来，为什么？警察打车。正确。爷爷真棒。相传唐初四杰之一的骆宾王在七岁的时候写下了哪首诗？七步诗。错误。过吧。我们常用什么动物在心里乱撞来形容心跳加速的紧张？小鹿。正确。不用着急。纸箱上的易碎品标志是哪种常见玻璃制品的符号？酒杯，玻璃酒杯。什么？这题是什么呀？过。啊，左边是绿，右边是红，右边怕水，左边怕虫，打一字。过。鲁迅小时候为了告诫自己不迟到，在桌子上刻了哪个汉字？就要追上啦！过。动画片中海绵宝宝住的房子是用什么水果做的？菠萝。正确。哎呀宝贝，宝贝有点遗憾啊。遗憾。但是我觉得爷爷和孩子配合真的很好，而且其中有一些甚至求宝题都没说完，我们就抢答的方式来答出来啊。当然今天整个这个过程下来，你最想说什么？就是非常开心，然后游戏也很有趣，然后很喜欢。这是你第一次和爷爷一起登台吗？是。那今天有什么话要对爷爷讲？爷爷你太优秀了。小大人好会讲话啊。爷爷呢？爷爷今天首先可以肯定玩得很开心。很开心，重在参与，虽然最后有些遗憾，很开心。今天现场感受到了爷爷的魅力，包括爷爷的知识储备啊。今天结识的这个家庭就是学霸之家，然后我觉得身教重于言教，就是这个家庭每个人都是每个人的榜样，爷爷是榜样，然后孙女也是爷爷的榜样，彼此是互相的，真的特别的好。祝福你们，希望下次奶奶带着妹妹来。我相信这一次挑战仅仅是一个开始，未来还有无限种可能，希望你继续加油好不好？好的。好，再次感谢你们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接下来将会由我们的球宝为你们送上一份大奖，我们一起来看。奖品来喽。祝贺二位获得了吉卡斯红酒。吉卡斯红酒非凡品味，品质创造价值。本节目获奖选手将获得由吉卡斯国际酒业提供的精美红酒一份。好，感谢二位，继续加油，越战越勇。
晚餐可以有红酒了。今天我们的现场代际祖孙搭档都给我们留下了非常难忘非常深刻的印象，我们在这里也真诚地欢迎电视机前更多的祖孙这样的搭档来到我们的现场进行挑战。这里是越战越勇，我们下周再见。